高祖原為李氏，曾祖杜秉輝雖生於李家，然家境貧困，最終被杜姓東莞籍養父領養。杜門高祖從事米鋪行業，並將曾祖撫養長大，養育之恩深似海，故後代子孫皆隨之姓杜，及其籍貫廣東。曾祖父與曾祖母黃桓帝成婚，生有多子，奈何亂世，疾病貧窮，兄弟姊妹盡數失散。祖父金泉於香港出世，孩童時代便隨父母下南洋，定居州府檳城。高祖母杜門周氏黎友，亦隨其子曾祖父一同南下。曾祖父早期在檳城從事三輪車行業。曾祖父同高祖母二人百年之後，被安葬於檳城白雲山。後於2023年，後人將兩位祖先奉請到檳城當安會館，希望佢哋能長時得到供奉。祖父娶妻林氏玉英，育有4男6女。經歷咗幾年艱苦嘅日子後，幸有一位售賣薄撐為生嘅善心女士，將佢名下嘅生活公事單位轉租俾祖母。自此之後，祖父母先至擁有咗一間屬於自己嘅屋企，而呢個就係生活公事 D 座門牌18號。而呢個單位亦在2024年正式被政府收回，但係佢永遠都會成為子孫心目中永久的祖屋。話說當年祖父母成婚之後，生咗長女淑燕、長子志權、次女淑珍、三女淑娟、次男永森、父親、四女淑薇、五女淑碧、幼女淑芬、三子榮佳、幼子榮宗。次男滿月未幾，年僅7歲嘅長子便不幸夭折病逝，後與其先叔杜有為安奉於檳城東安會館。祖父與梁金成結為結拜兄弟，第5代後人稱其伯公，又與溫慶祥結義，第5代後人稱其二叔公。祖父受其岳母羅仲好外曾祖母啟發，於檳城日本橫街賣豬腸粉養家。祖母賢惠，克儉持家，撫育子女，讓祖父無後顧之憂，專注事業。祖父以獨家秘製豬腸粉醬料聞名，其腸粉事業在與兒女齊心合力嘅努力之下，一度輝煌。是時，爺爺更有豬腸粉王之稱，曾日賣500條。然祖父生性無爭，喺呢個日新月異、人人力爭上游嘅時代，佢便漸漸的淡出了飲食業嘅舞台。祖父母生平鍾愛粵劇，祖父擅唱新馬腔，是時喺檳城更係人稱大馬梁無雙。佢仲曾經喺經典廣播台麗的呼聲獻唱。祖父與祖母壽終之後，子孫綜合佢二人之名，於2011年成立金玉全英醫療教育基金會，以讓已老嘅慈愛世代流傳，更希望後代子孫能永遠銘記祖宗之恩德。以上記載皆由祖輩口述相傳成文。